不过想你好好活着，然后跟碧燕姐姐换魂，把你还给她。我不要什么大家闺秀的小日子，我只要李玉湖。二拜高堂。能我心意迎着有所相遇，定下姻缘不易，人海中遇见对的你，无人。本将军的夫人犯了军规，本将军难辞其咎，原不屈，军官一百。将军如此待我，林燕必定生死相随。霍将几个月前刚刚娶了新夫人，怎么能再娶公主？今生今世绝不辜负彼此。夫妻对拜。红妆披下佳期，放眼晴空万里，扬州桃李飘下十里，满城共聚欢喜，相遇曲折离奇，就算跨越千里。你是真的喜欢我？你难道真的看不出来我齐天雷满心满眼都是你？这里啊，还和以前一样。是啊，可是我们经历了这么多，我们都有些不一样了。嗯，是不一样了。来，我们今日一同来向仙女娘娘还愿祈福。谢女杜冰燕今日特带妹妹李玉湖前来还愿。之前我们姐妹二人在仙女娘娘面前祈愿，希望我们各自能够觅得如意郎君。幸亏仙女娘娘显灵，让我们姐妹二人虽上错了花轿，却嫁对了人。信女感念仙女娘娘的显灵。多谢仙女娘娘让我在这里结识了冰燕姐姐，也感谢您赐给了我齐天磊这个郎君。请仙女娘娘日后保佑我和天磊、冰燕姐姐和袁大将军能够开开心心、幸福美满。玉湖在这里给您磕头了。将军，我有一个办法。既然两个新娘看起来外形一样，那咱们就想个办法让他们动一动。这位身手不凡，想必便是我家巾帼不让须眉的娘子啊。这位新娘端庄优雅，是我夫人没错。